抓住你们王冕。不是摸虾糊，真的是作为东北人，我得公平的说一下，碰到就算啊，对不对？非常公平。算了，等一下吧。没，去，那我习惯睡车里。咱再来一轮呗，给我一把翻盘的机会，好吧？就是那他抓你们4个，行，那我去。不是，抓谁去？万一把范大哥和超哥都，那不行啊！咱为了加快游戏进度啊，也这个增加游戏难度，你们不能超过这个床。好，好了吗？好了啊，不吱声就是好了。你说不能过这个床的呀，对吧？这是第一个床呀。但是万一他上床，你刚才不就是在那儿把我抓住的吗？哎，咋的？自己暴露了啊？你想走是不是？我说我跟大哥下去睡。走，你跟大哥下去睡啊？确定啊？确定。那我也不跟你客气，对吧？那就是好兄弟 ，respect， 千言万语一句 respect。走，就结束了。太困啊，拜拜。怎么睡啊？他也会打呼，我也会打呼。唱戏了夜里。我也想放屁了，完了。哎呦我的妈！我感觉我在外边都闻着。哦，我感觉这屋里一个都待不下去。我真是无语。咱俩也上车里边了吗？他俩的目的就是这样。走吧，走吧。他俩的目的就是希望一人上床，走吧，把咱俩崩走。走吧，这屋真待不了。走吧，你就留给两个哥哥。没法待着，我们不配真的没法在这屋里待着。没法待。万万没想到是靠这个你俩赢得了房间。告辞，走吧，拜拜了，拜拜。天霸，东霸团。贺哥开始。啊？为什么呀？他俩对着放。哇，那这就不好睡了。昨天这一宿太煎熬了。啊，难受，太累了，痛。
哥，咱现在是不是钱都在你这儿啊？哎，对，还有多少钱？就20万了。 20万。大哥，咱钱还给他们留吗？不留了，咱去买咖啡去吧。就是不能惯着他们了，我觉得不不能留了。惯着他们了。咖啡，买咖啡啊！我管他个球嘞！管他们呢。钱用完嘛，花了。坐这么长时间就跟没睡似的。难受疼。我感觉昨晚上被人打了，咱喝一杯咖啡不过分，不过分。咱就全花光，那不能留1分钱。不能惯着他们了。哎，这个我觉得怎么样？ Coffee, please。那就这儿。Hello，小白弟。就是黑咖啡嘛，3.9，咱可以买个面包分着吃。正好花完。行，Latte Long Black。Thank you。 Thank you。这杯咖啡跟这个面包是咱们6个人最后的余粮。让他俩吃土。哎呀，这个大床还是很舒服的。哇，我很担心他们，很担心他们。汽车人，今天起来是要把他们这样抬出来。睡好啦。 Hello， 300粒咖啡。 睡好啦。哟，咖啡。牛角包。是一夜没睡吗？睡得很好啊。怎么可能呢？哎，哪来的钱啊？为什么都要这样捏着呢？你们？是不是？但是，你们为什么能花钱呢？因为我们有钱呀。是，不是你们是不是把存的给花了？存什么钱？现在1分钱都没有。我知道，他们是属于什么完全一夜没睡，现在要靠咖啡去顶一顶。我俩还准备看你在车上什么形态呢。我们睡得很好。睡得好。腿脚还好吗？好着呢，能站起来不？老精神了。你们把钱全花了吗？大哥不是能干出这种事儿的人。